不行，小生，一切皆有因果。顾小来了，善缘也罢，正义也罢，切记不可强求。如果退回去，再哪一步重来，才不会错得这么离谱？皇室的公主从小就锦衣玉食，可我们的婚姻从来都不由自主。从一出生的婚姻。 就会里朝的某位皇子联系在一起。我就是您为了挽留不活心意的一个重要筹码。我的儿子，那我呢？算什么？他是我的妻，谁都不能带走的。殿下，为帝君者，从来就与情字无缘。你所看到的，并不是所有的一切。我不爱他，我就是恨自己忘不了他。往后嘛。 我要与他情深意长，相爱相亲。我说我恨，都说恨我，那我倒问问你，你恨我什么？原来我在上京就是活在一个骗局里，在这个骗局里，我一直爱着一个骗子，私心心里只有殿下，可殿下心里呢？殿下放心不下的是个女子，还是个妻子？原来这一切都只是利用。 杀了我！你们手上沾了这么多人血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还怎么在一起。没有感情的婚姻，真的是度日如年，就像是没有尽头的黑夜一样。你以为这一纸婚约上写的是你和我两个人的名字吗？为什么我忘了就要让我想起来？比皇宫更危险的是东宫。 皇帝更难当的是太子。陈怡，我原谅你。你要原谅我什么？我原谅我们所有的甜蜜、爱情、失望、绝望，生生世世，我都要永远忘了你。一拜。 夫妻，对半。厉殿下，顾小，你再替我周一白这一火，我周一白这一火，我就跟你回去。色色这一生，还只是利用。你所爱之人，白首一生，这些年都是我一厢情愿。是我害死了所有人，因为我爱上了顾小。那你可不许负我啊！我以后会比你阿翁对你还好。 小福不哭，阿峰在。可是李成英不是顾小五。放箭！我的顾小五死了，永远的死，是你亲手杀了他。我曾经唯一深爱过的人。 是别人，小芳，对不起。等你干什么？等我娶你。李成言，我原谅你了，我原谅我们所有的甜蜜、亏欠。 奢望，绝望，我选择放了你，也放了我自己。公主，我们该回西周了。